大家好，我是橙子啊，给大家看看啊，这款火灾报警控制器现在正在报一回路的总线报了故障，证明线路有问题。今天查线维修，和大家分享一下，希望对小伙伴们有所帮助。首先咱们来到它的火灾报警控制器信号输出端口，把后面的线全都摘下来进行接地测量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没事儿。还有黑的没测的，这嘎哥，没事儿，是不是啊？没事儿。这个来了，这个红的接地，来了。完了，又是这天。咱们摘下来的这几根线都是一回路的信号线，它是分往好几个地方的信号线编成了一个回路。我是通过万用表通断档位进行测量的，接地表已经响了，证明刚才的这根红线接地。我们给它打开查看一下它这组线，其他好的线路重新压接回去，有问题的这一组红黑线就不往上压接了。大家请看，现在火灾报警控制器报的这128个故障，就是这根线带的所有设备已经报回来故障了。通过与甲方负责人沟通和火灾报警控制器上的位置确认，来到了它相关故障的区域进行查找。大家请看啊，就是这根红蓝线的一组信号线带的这些设备报的故障，其他好的线路我已经把它压接回去，上面显示 Z1 是一回路， Z2 是二回路，就这一根线路接地了。咱们去往这条线管理的相关区域，寻找它为什么接地，什么原因导致设备报总线故障。接地比较实，比较明显，此时火灾报警控制器报了总线故障。其他线路是好的，没问题，咱们给它压接回去。此时主机输出正常，故障数量减少，总线故障消失，只显示它这条线路管理的区域设备报回了故障，因为这条线接地了。我们来到报故障的这个区域，大家请看，是一个维修厂房，高度比较高，这样难点比较严重。由于我对现场比较了解，厂房比较高，平时有漏水等原因，我看看相关室内消火栓、感烟探测器等报警设备是不是由于漏水，管里进水了，线路泡水了，或者棚上感烟探测器进水了。通过我的细心观察，从外表咱们先走一走看一看，因为这种高度查线是比较麻烦的。反正都在这个区域内，我就一个栓一个栓的找，一个点一个点的找。一楼找完，我来到了它的二楼。大家请看啊，此时我发现一个线头正在与铁管连接，这应该是信号线。来到这里之后再给消报一个信号，大家请看，细看一下，它上面有线头突出部位触碰到原有的这根消火栓铁管上，所以导致了故障。此时我将它分开拿出来，第一时间拨打消控室人员，我的同事，让主机复一下位，看看有没有故障了。通过我的分开这个线头，主机没有故障了，那么证明就是它报回的故障。我线路将它包好，线头包好，大家请看这个区域的室内消火栓巡检正常，那么证明通过咱们的查找与巡查找到了这个线头，将其包好就完事了。应该是以前预留的连接线头触碰到铁管导致了接地。虽然没有上棚，这几天我们这儿也比较炎热，走了一小上午，累得满头大汗，
比较热。找到之后，这个线重新压接回去，主机复一下位，此时输出正常后，线头处我已经包好分开，所以剩余的这条线路上的故障已经消除，咱们维修就结束了。大家请看，此时火灾报警控制器已经恢复系统正常。这就是通过熟悉现场，第一时间找到问题位置进行处理。如果对线路和现场不熟，咱们就需要进行通断档位，把线路断开，一段一段的往下查找接地方向。由于是安装设计的比较早，我没有发现它的隔离模块，所以直接到现场查找故障点位。这么高的举架，查线也很不方便，这样证明我的第一选择是对的。这就是熟悉现场和经验丰富的一个好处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。查线过程希望对小伙伴们有所帮助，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、转发、评论，你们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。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